金晨在分享了一组健身照，他还写道，健身打卡，新的一年感觉又强壮了一点，等我再练练，想去打个比赛。金晨扎着马尾，穿着运动背心、运动裤，腹部肌肉轮廓养眼又迷人。金晨还抛出了一张自己穿吊带礼服裙的美照，细看他的肱二头肌，分分钟金刚芭比既视感。金晨的背部肌肉同样惹眼，半点多余的脂肪都没有。网友纷纷留言，想在姐姐的腹肌上玩蹦床，差不多可以了，给我画两块吧。此番苦练是因为他正在拍摄电视剧，金晨在剧中饰演的正是一名运动员，所以为了能更加完美的诠释剧中的造型，金晨才会如此努力的健身，必须要为他的敬业态度疯狂打 call。 他给外界的印象几乎都是瘦的过度，看到他这次的健身照，相信大家对他的印象都会有所改观。